都话过街老鼠人人喊打，但系喺煤矿井下边嘅老鼠就系迷你守护神，唔打得。贵州呢个矿工见到老鼠就好开心啦，好似兄弟咁相处，有佢一啖肉食，就有老鼠一啖饭食，走嗰阵都要摸下佢。因为煤矿井下边有天然气、沼气同煤气，毒气威胁矿工生命安全。要喺井内安家长住嘅老鼠对毒气极为敏感，见到佢哋出现，代表呢个区域安全。同时，老鼠仲可以预警矿井塌陷等等嘅危险。呢种能力系任何先进设备都冇办法比得上噶。矿工都尊称佢哋一声鼠爷，有佢喺度嘅地方就代表有氧气。见佢突然向出边走或者反应异常，一定系可能存在某种危险，人都要跟喺后面跑噶啦。其实咁同以前唔少矿工会带金丝雀入去矿井一样原理，因为井入面有毒气，金丝雀就会死，矿工就会警觉而及时逃出。不过金丝雀已经是国家级保护动物，不会再被人带入矿井的了。矿工是过得最辛苦的那批人，矿井入面的老鼠就是过得最好的老鼠。矿工就算自己一日三餐粗粮填饱个肚，吃饭那阵都总要分点饭送给老鼠，剩饭都会倒在井下面宴请他们。老鼠都好似宠物咁，任由矿工摸。